跟你好像是，它可能是有的时候你能听得到娃娃喝了声音，因为刚刚我这种给它这种睡的时候听的时候就能感觉到这个声音就比较明显，抬起来以后再听的话，这个声音就明显掉。那么就是以后如果他睡着，你们觉得后软骨的这个声音比较明显，你们听着又觉得不能的话，就用这种小毛巾裹一小个，或者这种尿片，这种尿片裹一小个，帮它垫在可能肩膀这个位置，就是不要给它感觉是足着中嘛，垫在这小个，它就会好带点，声音就不明显。我刚刚试了一下，我嘛，干。